Hello，谢谢大家进来我的直播间。为什么我今天这样兴奋呢？首先就是因为这个来的问题所以就会延迟了一点点，不好意思。我今天真的是很兴奋因为我听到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这个见证想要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首先呢，我要邀请我隔壁的这位美女来跟大家做一个自我介绍Hello Hello， 大家晚上好我是来自沙巴的 Lily。来自沙巴的莉莉 ，Hello， 莉莉你好，哇，真的是很兴奋我听到你的这个见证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那莉莉，那你的见证，那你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你是怎么样接触到 Aurora Paints 的吗？好，对，我是从 FB 看到 Aurora Paints 有很多很好的见证然后看到很多很好的见证，你就是忍不住想要去尝试是吗？太棒了，太棒了！那经过那天的聊天发现到你的见证非常非常棒那我知道你穿了这个 Aurora Paints 有很多很好的见证，那可以在这里分享给大家知道吗 ？Hello Jenna， 我这边看到你了。OK， 那你可以分享有什么 Aurora Paints 的见证可以分享给大家吗？哇，真的是很棒在我还没有穿 Aurora Paints 的时候，我就有水肿的问题，还有因为肥胖嘛，像我们这样的年龄每次给人家感觉就是胖胖的，不容易瘦下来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就是水肿的问题。水肿然后对，试过很多方式都没有办法瘦下来。对，都试了很多的方式都无法瘦下来。对，然后我就有便秘的问题。哇，便秘的问题。对，这个每次我上厕所的时候，我花好多时间在厕所里面的。有时候我老公或者我的女儿，他都会催我的，你在里面做什么妈咪，你在里面又做什么我讲在厕所当然是在做什么的啦，还有在做什么？然后你怎么样发现到你的便秘问题改善呢？我就是穿了 Aurora Paints 之后，是我从第一个晚上开始穿的时候，我就发觉到这个 Aurora Paints，哇，超棒，很奇怪的这个裤子，我穿上去的时候，那时候大概是接近凌晨12点吧，我在穿，那时候 MCO 嘛，所以就很迟才睡了那个。我很记得这个我就穿上去的时候就差不多凌晨12点了然后我起身的时候，我上第一次厕所的时候那时候已经是2点多了，然后一直连续就上厕所，哇，我被打喊了。哇，无意中发现到你的这个便秘的问题有改善那对，据我所知，你真的是改善了很多因为一件裤子。那除了这个之外你还有就是让你改善了什么东西呢？我就那个你的皮肤皮肤的问题。对，我的皮肤也看起来不会讲怎么样也是滑滑的对，滑滑的，脚也滑滑的。是就是看到你脸色会更加的红润，更加的好看记得我第一次看到你上雨之下，哇，现在真的是比较亮丽的感觉真的是太棒因为血液循环的关系。那刚才你还有提到说你就是改善你的睡眠对，还没有穿 Aurora Paints 之前，我就是不能够睡得很沉听到一点声音我就会醒来这样子。然后穿了 Aurora Paints 之后，我就很沉睡，一觉到天亮，哇，很舒服的嘞，你知道吗？每个人如果睡眠不好的话哇，
不要去惹他就好了。哇，真的是很好哦。对就是你之前可能是你睡眠不会太深沉，对吗？直到穿了对 Aurora Pen 之后，哇，实在是太好睡了哈，真的太好睡了。是太好了。然后大家还有听到一个很劲爆的这个你才让我知道哇，原来你的经期的问题改善了，是吗？对，经期的时候量很少了，觉得也是蛮不正常的。如果你讲2天而已的经期，实在是太不正常了，也不好了。所以 Aurora Pen 也改善了我的经期，我会发觉到肚子好像酸酸痛这样子啊，有点痛这样子，然后你就可以看得到是哇那个血块一片一片这样子就在你那个就是这个在这个 Aurora Pen 之前，可能你来的量比较少，是吗？对。后来因为接触到我们的这个 Aurora Pen，血液循环变好，然后你有一天是你无意中发现到你的这个量会比起以前更多了哦。对，真的是太棒了，真的是。然后又很准时准时报道。真的是太开心了哇！真的是很棒的见证哦。那你刚才还有提到说你很喜欢去跑步啊，去运动啊，是不是？然后这个 Aurora Pen 有帮助到你什么吗？有，穿了 Aurora Pen 你可以跑得更远，你可以5个 km 可以跑到6个 km， 你不觉得累的你还想继续再跑下去。太棒了，太棒了！之前说你是有跟我讲提到说你之前是有跑步的习惯吗？然后你就有跟我提到说你跑一下可能是会喘哦，之前对呀，会喘气这样子然后又不耐跑很累那你发现到你穿了这个裤子过后的变化是吧？对，哇，太棒了！哇，一件裤子真的是改善了你太多了，真的是很棒。哇，有改善到你水肿的问题、便秘等等的问题。那就我所知这个我们的 B 产品 Aurora Pen 不止改善了你而且还改善了你家人，你家人也是受惠呀。然后你刚才提到说你女儿也是有很好的见证是吗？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对，我的女儿就是有嘎拉队的练习她每次要去嘎拉队练习的时候，她就跟我说：“哎呦，我今天可以不去吗？”很多这些借口的。我说：“为什么呢？”哎呀，我身体很累的嘞，我练了嘎拉队，我满身都痛我就想到Aurora Pen 应该可以帮助得到我的女儿，因为我自己都体会到了。我从晨跑那一个时候，我都知道从5个 km 我可以跑到6个 km 不觉得累的。这样我就再投资一套给我的女儿，然后她每次就练嘎拉队的时候就会穿上这样子，然后就可以改善了她肌肉的酸痛她不再说哎呀这里痛那里痛真的很好。然后你知道，如果她肌肉不痛的话，她练到更有效这样子。然后之前他会跟你讲一下卡拉带回来就觉得哇肌肉酸痛是吗？后来就是穿了Aurora Pen 之后，就慢慢无意中发现到既然可以的，那么就是伸缩力很好，就是可以就是练习的时候不会那么容易累是吗？对呀，然后练完了之后有时候是1个小时啦，有时候是1个半小时，蛮累的。他练完了之后，他还会笑我就觉得哇，这个 Aurora Pen 可以帮到他，我也很高兴对然后他还有什么样的见证吗？然后据我所知你跟你女儿哇真的是不一样了来说给大家听。我的女儿的脸色也很好看了哇比以前好看很多真的这个哇好美我觉得她的脸不懂我也不懂改善了皮肤的这个对，然后你跟你的女儿，然后对她也是有肥胖的，她也是可以瘦身有一个
7圈了啊，哇，真的好棒啊，这个阿鲁拉片，哇，我女儿超爱的哦，天天她要穿了，天天都太开心了，有没有每天说照镜子，哇，我瘦了这样子，然后真的是我听到很感动哦，很开心，你跟你的女儿就是可以有健康的有线条美哦，而且脸色也红润哦，这个是阿拉的片见证不了，就是可以帮助到你跟你家人改善了那么多，真的是太感动了。那还有哦，就是刚才前一两分钟前才看到听到你跟我讲了一个更劲爆的见证，哇，这个真的是要 share 给大家，什么见证？就是讲。不止 Aurora Pace 哦，帮助跟你的家人哦，刚才就通过聊天知道你有一个超棒、非常好的这个见证哦。那个修肉豆哦，真的是帮助我们另外一个产品哦，修肉豆哦，帮助到你这么真的非常给的，真的很好。然后修肉豆帮助你就是。这个改善10多年了的咳嗽的问题是吗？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太激动了，我太开心了。呀，这个咳嗽啊，困扰我10多年。哇，10多年哦。对，不简单了，这个咳嗽真的咳到我尿都漏了，哎呦！是怎样子？你就是10多年一直是干咳吗？还是怎么样？呀，干咳我也是看了医生，中医也看过，西医也看过啊，他给我的都是咳嗽药丸啦，咳嗽水啦，啊，或者是那个潘纳多啦，呀，来来去去都是吃这一些，没有一个可以改善我这个咳嗽啊，我可以咳到是睡不到好啊，你知道吗？很辛苦的，不容易耶，这个咳嗽，所以许多我无意中觉得啦，那天我就很奇怪哦，我的先生跟我的女儿他说，妈咪好像没有听到你咳嗽哎，我觉得对哦，是哦，我的手帕，因为每次我都有放一个手帕啊，还是毛巾啊，咳嗽的时候我就拿来盖那个嘴巴，因为也是怕那个，哎呀，细菌啊还是怎么样，也不懂是这个咳嗽是怎么一直咳不停哎，也不懂啊，有时候咳到没有声音的嘞，所以我就发现到，诶，我的手帕啊没有动过嘞，啊，我这个，我很高兴哦，当时我好高兴哦，我的手都好像改善了我的咳嗽哎，啊，我先生也是我的女儿的，对，没有听到你的咳嗽声的。哇，真的是太棒了！因为据我所知，刚才你跟我分享的时候，你说你之前呢，就是说话的时候就会咳出来哈，所以一直说不能够说太多话，就是10多年来都是这样子，对不对？然后就是那小朋友我也不敢去接触那些小朋友啊，因为我知道自己这个咳嗽也不懂是什么咳啊，我讲话也很少，也不敢去接触很多人这样子，尤其是小朋友啦，你想要抱他，你看到他很可爱，可是你是真的没有办法。哇，真的是太开心了，真的是太棒的见证了，所以真的是修如都帮到你太多了，真的是非常感动的一个见证啊，所以你的家人也是会觉得哇，真的是李丽真的是从以前到现在真的是不一样了，对不对？我真的是替你感到开心。那还没有完了，这个是很劲爆的这个见证，还有一个见证，哇，真的是也是很感动。来说说看你修如多还有另外一个见证对吗？对，我的头发，你看现在长回来了啦，我以前的头发哇好少哎，我现在的头发好多嘞，真的，就是而且很健康，看到，哎呀，对呀，都是乌黑的头发，对，太棒了！就是之前你会觉得之前的这个比起来，就是会无意中发现到你的头发变得会比较多了，是吗？对，哇，太棒了！就是我们的这个 BE 的产品，真的是不止让你收获，让你全家都收获，真的是太棒了！让你有一个血液循环，就是让你有一个亮丽的找回健康啦。
对对，谢谢。真的是太感恩了，所以太感动了，因为我看到你这些的见证，哇，原来你有那么多的见证哦，今天一定要找你来做这个分享哦。真的是谢谢你，连这个10多年的这个咳嗽都可以慢慢的去改善掉哈。对对。那这个你的见证最后啊，你还有什么话要跟大家分享的吗？我在这里也呼吁大家，如果你们有好像我这样的情况啊，好像像我这样子的情况的人，不要再犹豫了，你们就试试我们的产品。我也很感恩这个Be International 跟3位 founder 引进那么棒的产品呀，健康是唯一的，也是独一无二的，祝福大家健康快乐。哇，非常谢谢李黎的这个分享，因为真的是你讲到了健康是无价的，我们要试了我们才知道，或者有在线的观众的朋友啊，或者你们有类似跟李黎这样子类似的情况，或者是还在考虑的朋友们，你不妨试一试我们的这个我们 BE 的产品，就是讲健康。真的是唯一啦，就是讲，那大家有什么想要疑问啊，不妨可以联络李丽，或者联络我，或者是联络我们VN 都是可以。哇，非常感动的分享，谢谢李丽今天的分享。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们今天分享到这里啦，拜拜。拜拜，谢谢大家，谢谢 Christine。